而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呢？宜兰这位这个林姓男子呢，最近朋友送了他一些这个豆干，很知名80年的老店，他打开吃还给孩子吃，两人吃了十几块之后呢，才发现里面有1/4都已经发霉了，他非常愤怒向媒体投诉，业者也坦诚疏失，表示是因为防腐剂减量之后，加上天气变化异常，因此让产品变了质。本来还以为只有一个而已，本来是以为只有一个，结果你看这里面也是，多恐怖啊！哎呀，光是看到包装内的豆干上头满布绿色的发霉物体，林先生说已经跑到厕所抱着马桶，不知道吐了几回。两个人才吃十几块，结果突然拿出一块，很恐怖的出来，来。礼拜一晚上，一家人把豆干打开来吃，没想到吃了十几块之后，发现拿出来豆干怎么有绿绿的发霉物，再打开一看，差点没昏倒。刚拆封的豆干居然有1/4全都发霉。不过让林先生更担心的是，不到3岁的女儿也吃到发霉的豆干。小朋友也有吃，不晓得会不会怎样。这包发霉的豆干包装上头保存期限写着120天，有效日期到今年3月11号，明明还没有过期，为什么产品却发霉了？防腐剂因为又少，在这种潮气候潮湿的时候，又比较容易有这种现象会出现。那所以在公司来讲，它这边有一个说明，就是如果东西有瑕疵的时候，一定会马上来做更换的。坦诚疏失，表示因为防腐剂减量加上气候异常变化，才让产品变质，愿意更换新产品给消费者。柏林先生痛批80年的老店竟然卖出发霉的豆干，就算赔再多包也不敢再吃了。记者黄爽、林生少、蒋团云兰综合报道。